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妈妈生，爸爸带。哎呦我的妈！爸爸还得还房贷，还要洗衣和做菜，宝宝活得最自在。咦？帮我拿一下。热的。有人。有人。哟哟，听众感觉。哟哟，怕是有情听说，有的一起下个电影看个基友，然后再看眼中啥。你也偷偷地望着我，绕过山，趟过河，3天5天装路过，你心里那么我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吃饭了，你在干嘛？你来的正好，你看，这是大写的 I 吧？对呀，这是小写的 L 吧？对呀。那你说这是 I 还是 L？我手机连不上 WiFi 啦。有人。混蛋！你妈呢？你妈一把你碰到你，快去睡去耍去了吧？滚出去！他还没有睡着的，我为燕子悲伤。给大家看看什么叫一孕3年。老婆，你看一下我们同事家女儿可爱吗？不可爱，你再看一下，不好看呀，哪有我们家女儿可爱呢？这就是我们家女儿。你有毛病呀！小燕子穿花衣，飞来飞去真牛逼。小燕子穿花衣，穿防弹衣差不多。小燕子穿防弹衣，飞来飞去真牛逼。哟哟，听众感觉。哟哟，怕是有情听说，有的一起下个电影看个基友，然后再看眼。叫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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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爸爸。有人。你叫孩子呢还是叫我呢？啊，你叫谁呢？有人。
这夜无眠，爱的路太长，你的脚步如海天涯，我的思念随你到远方，你的眼泪的男人。情不是罪过，关心不是有人错。你想的是心也分不什么结果，你说到底为什么？哇，这么多钱哪里来的？女儿找出来的，厉害吧？女儿找出来的，厉害厉害！爸爸去换个衣服。吓死我！多少钱呢？没有，拿来。有人，不少啊！没存多少，才400多。给吃的，我错了。老婆，有人，我错了。你没错，我错了，都是我的错，吃吧。都老夫老妻了，你看我干啥？走开！